明金成导演上月20号才欢喜迎来一对龙凤胎，8日深夜传出因心肌梗塞骤逝，消息来得突然，好友们都不敢相信。遗孀明玲佩蒂 Patty 十分低调，忍痛处理老公后事。据了解，她生前曾执导为电影《2019年杀青》未播出，被积欠6位数费用没拿到。工作人员心疼明导一直被拖欠款项，希望赶快把钱还给遗孀。明金成执导多部偶像剧，包括《欢喜来斗阵》《我的秘密花园二》《我们发财了》等，有时也以演员身份演出。据了解，他2019年曾拍摄为电影，被积欠6位数没拿到款项，包括演员张倩、唐琳、何曼宁、萱萱、陈林萱等人也没拿到酬劳，陈子强、小饼则是有拿到费用。工作人员得知明金成骤逝，心疼他待人宽厚，没有在生前拿到款项，希望赶快还钱给遗孀。ET Today 星光云致电唐琳，何曼宁未回。据明金成有人表示，有这件事没错，但明金成只有在聊天时带过，并没有把这件事放在心上，也没有对生活有影响。目前人都离开了，好好办理后事最重要。明金成目前遗体已往二殡，因为疫情灵堂倾向不开放，遗孀明玲佩蒂才刚生完双胞胎，还没坐满月子就忍泪处理老公后事，还有很多事情都需家属决定处理，好友们都非常不舍。